大家好，我是黄善河，呢节继续先关心一下啲金融行情。恒生指数连升五日，创超过一年半以嚟嘅高位，交投活跃，总成交亦都再创新高。恒指收市报21,133点，升501点，总成交超过5000亿。睇下最活跃港股收市价，盈富基金升4.8毫，腾讯控股升6.8毫，阿里巴巴升7.5毫。美团升7.4毫，港交所升17.6毫，中国平安升1.5毫半，南方恒生科技升2.92毫，京东集团升15.1毫，建设银行跌1.1毫，中移动升4毫。再睇其他主要蓝筹股嘅表现，汇丰控股跌1.5毫，友邦保险升0.3毫，中移动升4毫，港交所升17.6毫。香港中華煤氣跌2毫，恒生科技指數升298點。內地股市全線上升，滬深兩市成交接近26,000億元人民幣，創新高。中央刺激經濟政策繼續利好資金流入股市，上證指數企穩喺3,300點樓上收市，深證成分指數收市升10%。深沪兩市成交25,900億元人民幣，創新高，較上日多11,000億，超過5,000隻股份上升，只有唔夠10隻股份下跌。總結第三季，內地四大指數都錄得雙位數升幅，以創業板指數升幅最大，近30%。亞太區股市喺9月最後一個交易日普遍下跌，日本股市收市跌超過4%。日本執政自民黨新任總裁石破茂被推舉為首相，日元匯價上星期五升至142水平，拖累日股一度跌超過50%，跌穿38,000點收市。南韓同台灣股市收市都跌超過2%。澳洲股市喺金融股帶動下收市靠穩。總結第三季，日股跌超過4%，南韓股市跌超過7%，澳洲股市喺第三季上升超過6%。但歐洲股市表現，三大指數全線向下，英國富時100指數跌31點，法國 CAC 指數跌109點，德國 DAX 指數跌93點。轉睇下其他本地消息，終審法院海外非常任法官范里申以個人理由唔續約，任期今日屆滿。現年86歲嘅范里申，2012年開始出任香港終審法院海外非常任法官。司法機構話，范里申最近以個人理由，9月30日任期屆滿之後，唔希望續任，即日開始結束4屆一共12年嘅任期。司法機構感謝佢多年嘅巨大貢獻，以及對本港法治嘅支持，強調雖然近年有非常任法官離職，但係大部分在任或者已經離任嘅非常任法官，曾經愛重申佢哋對本港司法獨立同埋香港法院致力維護法治有信心。范里申1938年喺英國出生，先後出任英格蘭及威爾斯高等法院院長、資深上議院法官。2009年獲委任為首任英國最高法院院長。2012年開始，范里申成為卡塔爾國際法院院長，並且出任國際仲裁員。范里申去年獲行政長官李家超頒發金紫荊星章，但係佢當日冇出席。連同范里申，今年一共5個海外非常任法官宣布請辭或者唔續任。分別是岑耀信、郭廉斯、紀立信和麥嘉林。其中郭廉斯接受傳媒訪問的時候說，因為香港的政治局勢而請辭，岑耀信就撰文形容香港法治處於危殆。政府之後發聲明反駁，重申香港法治沒有任何倒退。終審法院目前仍然有10個非常任法官，6個人來自英國和澳洲。司法機構說，中院上訴個案保持穩定，法院人員變動不會影響運作，又說會繼續物色本地和海外合適的人選出任非常任法官。報先記者劉俊玉報導。有法律界人士對范里申離任感到可惜，認為他是受到英國國內政治壓力脅迫，又促請港府遊說海外資深法官來香港出任海外非常任法官。
行政會議成員資深大律師湯家驊和范理新相識20多年，即是距離香港出任非常任法官之前已經認識，對他不續任感到可惜。范勳爵是一個非常出色的律師，亦都是一位出色的法官，但我明白到他們這些英國的非常任法官，他們都是退了休的大法官，因此從他們的角度就犯不著去承受英國的政治壓力留在香港，所以他辭任我是可以理解，但是感到相當可惜的。同樣來自英國的兩個非常任法官岑耀信和郭廉斯離任之後對本港的政治和法治有負面評論，湯家驊說很難評估范理新會不會有類似的舉措。我不覺得他會，但是我必須要說的就是其實我認識岑耀信勳爵都是可能更長的時間，我都唔佢嘅行為都令到我感到相當詫異，咁所以我好難咧係預測范勳爵咧係會唔會即係講一啲對香港不利嘅説話，但係我明白作為一位專業嘅法律人士咧，其實我哋係有一定嘅訓練咧，係將政治拼於我哋處事嘅門外嘅。接連有海外非常任法官請辭，本身是律師的立法會議員周浩鼎認為，司法機構必須要做好解說。當西方國家刻意咁去詆毀抹黑，甚至乎對呢啲法官做嗰啲唔恰當嘅政治壓力去搞佢哋嘅時候咧，這個壓力咧都可謂唔細嘅，就係佢要令到所有西方國家嘅普通法地區嘅法官都唔好嚟香港做非常任法官。這個就係佢點解要搞咁多政治把戲嘛。但我哋唔想俾佢得逞，所以我哋都應該做翻我哋要做嘅一啲嘅功夫。有法律界人士話，以往海外非常任法官主要由終審法院首席法官經過私人關係邀任。建議政府考慮更多其他普通法國家或者地區的資深法官，例如是來自南非、新西蘭等等，無需局限西方國家的司法人員。無線電視記者劉俊勇報道。跟進一下啲風暴動向，超強颱風山陀夜逼近台灣，預計星期三在台灣南部登陸。受到山陀夜外圍環流強降雨影響，花蓮今日凌晨開始狂風暴雨，塑化公路、崇德路段出現土石流，其中匯德隧道大量的沙石跌落嚟，一度有十幾人被困。台東鹿島風雨交加，風力強勁，街道亦都非常冷清。台灣的氣象部門說，山陀儀的暴風圈已經接觸恆春半島、台東陸地，對台東、屏東和高雄構成威脅，預計威力會進一步增強。而山陀夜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天文台預計不會威脅本港，但是受到它的外圍下沉氣流帶來酷熱天氣。下午4點，山陀夜集結在高雄的東南偏南大約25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之後會改以東北的路徑吹向台灣，與香港保持超過500公里距離，對本港直接威脅不大。受到山陀夜的外圍下沉氣流影響，本港下午極端酷熱，多區最高氣温錄得大約35度，上水一度錄得37.6度。天文台說，一股東北季候風會在明日抵達廣東，北風會逐漸增強，國慶日大致天晴酷熱，星期三至星期四風勢頗大和乾燥，早晚稍涼，市區最低氣温跌至22度左右。翻嚟新聞時間，呢次我哋先去美洲睇下。美國東岸同墨西哥灣嘅港口碼頭工人星期二發起大罷工，業界警告可能會對美國經濟造成每日幾十億美元嘅損失。國際碼頭工人協會星期日宣布，因應資方拒絕大幅加薪同埋暫停部分產品自動化生產計劃，工會旗下36個碼頭25,000名工人星期二起會發動大罷工。美國東岸地區包括緬因至到德州的碼頭工人都會參與，將會是自1977年以來整個東岸地區的最大規模工業行動。
美联社引述白宫消息指，交通同劳工部长以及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上个礼拜五已经指示资方必须应劳方要求出席谈判，并且在最后限期之前达成共识。但路透社报道话，劳资双方星期日至罢工之前都不会再谈判，资方反驳话是工会拒绝谈判。白宫表示，周末期间曾经有高层官员同资方代表接触，促请他们尽快同劳方达成公平的协议。根据美国的法律，如果劳资纠纷威胁到国家安全，总统有权颁令80日冷静期，为劳资谈判降温。但是总统拜登同日较早时表明无意介入这场劳资纠纷，又说不少公司早已经增加库存，不担心零售供货问题。有航运业界人士就说，码头工人罢工一日，供应链需时大约4至6日消化货量，若果罢工长达一个星期，甚至中国11国庆假期之后，工厂大规模复工的时候，就会冲击供应链并导致塞港。2002年美国西岸港口码头工人罢工11日，供应链要半年才恢复正常。代表美国企业的商界原创会议警告罢工将会令到美国经济一日蒸发几十亿美元，造成企业、工人、消费者三输的局面。有专营节日装饰产品的公司负责人说，最坏情况之下，如果罢工持续去到11月，大约15万棵圣诞树未必能够赶得切传统零售旺季之前运抵美国，零售价有机会飙升。美国有线新闻网络就报道，朱古力、酒、车厘子以至港人熟悉的地摊香蕉供货都可能受阻。无线电视记者陆子琪报道。美国乔治亚州油化工厂发生火警，附近居民要疏散。离远见到涉事厂房冒出大量浓烟，事发在当地星期日清晨大约5点，位于科尼尔斯市的化工厂楼顶起火，消防接报到场灌救，火势一度受控，但几个钟之后重燃，直至到下午4点才扑灭。当局初步调查之后，怀疑是消防洒水系统故障，接触一种与水易燃的化学物料之后冒烟，但未知道确切是涉及哪些化学品，起火原因亦都未明。由于浓烟迟迟未消散，甚至未来几日仍然存在，危及区内居民，附近亚特兰大东部的居民要疏散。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特朗普继续对民主党的贺锦丽进行人身攻击，批评他脑残和智障，言论引发部分共和党人要同他划清界线。民调显示，特朗普和贺锦丽在多个摇摆州份支持度不相上下。美国共和党总统候选人前总统特朗普在星期日到宾夕法尼亚州出席竞选活动，他連續第二日提及民主黨總統候選人賀錦麗和美國總統拜登，說兩人智障。 Crooked Joe Biden became mentally impaired, said, but lying Kamala Harris, honestly, I believe she was born that way. There's something wrong with Kamala, and I just don't know what it is, but there is definitely something missing, and you know what?Everybody knows it. 特朗普早一日在威斯康星州出席竞选活动，亦都形容贺锦丽和拜登脑残和智障。但这些人身攻击的言论引起部分共和党人的不满，说要和特朗普划清界线。有共和党议员认为，言论不单止攻击贺锦丽和拜登，同时是对真正智障人士的侮辱。距离大选大约一个月，有消息说特朗普的竞选团队呼吁他集中讨论经济、移民等议题，减少人身攻击。贺锦丽星期日到拉斯维加斯出席竞选活动，并没有回应特朗普攻击他的言论，但他批评特朗普没有实际计划。With no plan on how he would address the needs of the American people. Well, folks, it's time to.Turn the page. Time to turn the page. America is ready to chart a new way forward. 美国最近多个民调显示，特朗普同贺锦丽在多个摇摆州的支持度不相上下。贺锦丽在宾夕法尼亚、密歇根和威斯康星州稍微领先，而特朗普就在俄亥俄州和北卡罗来纳州支持度暂时领先。无线电视记者梁宗伟报道。转讲下，
澳洲政府為了鼓勵食品製造商和農民捐贈賣不出的食物給慈善機構，準備推出稅務優惠，以補貼運送糧食到慈善機構的成本。這項即將提交澳洲國會審議的法案，每年要花費幾千萬澳元公帑，補貼企業捐贈食物的成本，預計一年可以令慈善機構多收一億份捐贈食物。中小型企業在捐贈食物上，45%的運輸和處理費用可以扣稅，每年報銷上限為500萬澳元，相當於2700萬港元。墨爾本一間娛樂公司上年向慈善機構捐贈了150,000公斤的產品，他們說原本可以捐出更多賣不出的存貨，但要將冷藏食品送到慈善機構手中，費用遠高於送去堆填區。有了政府補貼之後，相信有更多公司樂於捐贈。Because we know there's an ongoing cost of living crisis out there amongst the community, and there's a real food insecurity issue. 澳洲每年有760萬噸可食用的食物被丟棄，但同時有400萬個家庭在糧食價格急升下需要食物援助。霍巴特一間社區中心為民眾提供捐贈食物，貨架通常幾個鐘頭就清空。It's the bread and fruit and veggies. Fruit and veggies is the biggest thing that everyone relies on around here because they're just sky high now. 補貼議案將會在今年提交國會，若果通過，將會實施3年。無線電視記者呂曉雪報導。國產大型舞蹈詩劇《紫紫青綠》將會在國慶搬上電影大銀幕，製作團隊希望可以向更多觀眾展現中國傳統文化。駐北京記者葉子華了解過。北宋畫家王希孟筆下的《千里江山圖》躍然捐上。國產大型舞蹈詩劇《紫紫青綠》自2021年首演至今，已經演出近600場，年初更加踏上香港舞台演出5場。故事透過職眷人、少年王希孟、祭筆人、祭墨人、磨石人、篆刻人等，講述這幅名畫怎樣誕生。這次台前幕後原班人馬將舞劇拍成電影，飾演剪卷人的謝素豪更加是首次登上大銀幕。我覺得是把這個夢境都變為了現實，它會給我們帶來更多的這個沉浸感，就是能夠讓我一秒入戲，也能夠記錄我們在當下的那個時刻最美好的青春。混合中式審美的舞台留白到電影鏡頭下成為實景，導演和演員都要下功夫。舞蹈演員是沒有台詞的，我們得一點一點去跟演员说，或者去跟老师们配合，让他们去拿捏在荧幕上的这些情绪和动作、肢体的幅度。一般电影可能他们几条就过了，但是舞蹈演员可能他们甚至要跳上几十条。电影将会在国庆日起在内地各大戏院上映，而舞团未来亦都计划将舞台演出带到去美国、加拿大和泰国等地上演。无线电视驻北京记者叶志华报道。海洋公园发布大熊猫龙凤胎最新的相，可以看到家姐和弟弟同框是人，兩姐弟一起出現在同一張相上面。家姐的手仔更加掂到弟弟的手。兩隻大熊貓 BB 看落瞓得好冧，他們亦都明顯大隻了很多，毛髮越來越濃密。海洋公園日前說，家姐的體重超過1.6公斤，比弟弟重0.2公斤。團結香港基金提出12項政策建議，推動本港體育發展。團結香港基金發表政策倡議報告，曾提升體育基礎設施和推廣體育娛樂，支援申辦和策劃體育盛事三方面，提出12項政策建議，包括成立常設盛事辦公室，簡化以啟德體育園為盛事場地的牌照申請流程，善用啟德方艙醫院用地作為體育娛樂場地等。團結香港基金說，香港運動員在國際賽事屢創佳績，隨著啟德體育園啟用和春年舉辦全運會，政府應該積極以體育盛事推動體育產業發展。
家好，我是黄善堂。终审法院海外非常任法官范李新以个人理由不续任，任期今日届满。范李新是英国最高法院院长，2012年出任本港终审法院非常任法官。司法机构指他以个人理由不希望继续担任非常任法官一职，即日起结束12年的任期。司法机构感谢他多年来的贡献，强调虽然近年有非常任法官离职，但是大部分在任或者已经离任的非常任法官曾经公开重申他们对本港司法独立和维护法治有信心。连同范李新，今年合共有五个海外非常任法官宣布请辞或者不续任，分别是岑耀信、郝廉斯、纪立信和麦嘉林。目前本港仍然有10个非常任法官，6人来自英国和澳洲。有法律界人士对范李新离任感到可惜，认为他是受到英国国内政治压力胁迫，又促请港府游说海外资深法官来香港出任海外非常任法官。行政会议成员资深大律师汤家骅和范李新相识20年，即是他来香港出任非常任法官之前已经认识，对他不续任感到可惜。范勋爵是一个非常出色的律师，亦都係揾出色嘅法官，但係我明白到咧，佢哋呢啲英國嘅非常任法官咧，佢哋都係退咗休嘅大法官，因此從佢哋嘅角度咧，就犯不著去承受英國嘅政治壓力留喺香港，咁所以佢辭任咧，我係可以理解，但係感到相當可惜嘅。同樣嚟自英國的兩個非常任法官岑耀信和郝廉斯離任之後對本港的政治和法治有負面評論，湯家驊說很難評估范李新會不會有類似的舉措。我不覺得他會，但是我必須要說的就是其實我認識岑耀信勳爵都可能更長的時間，我都不他的行為都令到我感到相當詫異，所以 我很難是預測范勳爵呢是會不會講一些對香港不利的說話，但是我明白作為一位專業的法律人士呢，其實我們是有 一定的訓練呢，是將政治拼於我們處事的門外的。接連有海外非常任法官請辭，本身是律師的立法會議員周浩鼎認為司法機構必須要做好解說。當西方國家刻意咁去詆毀抹黑，甚至乎對呢啲法官做一啲唔恰當嘅政治壓力去搞佢哋嘅時候咧，呢、這個壓力咧都可謂唔細嘅。就係、是、佢要令到所有西方國家嘅普通法地區嘅法官都唔好嚟香港做非常任法官，呢、這個就係佢點解要搞咁多政治把戲嘛。但我哋唔想俾佢得逞，所以我哋都應該做翻我哋要做嘅一啲嘅功夫。有法律界人士說，以往海外非常任法官主要由終審法院首席法官經過私人關係邀任，建議政府考慮更多其他普通法國家或者地區的資深法官，例如來自南非、新西蘭等等，無需局限西方國家的司法人員。無線電視記者劉俊庸報導。一個細路女五月在仁濟醫院縫針之後，心臟一度停頓，護士和病人服務助理被控虐兒，今朝提堂，兩人獲准保釋。62岁的被告尹美君是仁济医院二级病人服务助理，而同院另一个被控告的注册护士是26岁的张天荣。两人在沙田裁判法院提堂之后，获准以10,000元现金保释，不准干扰证人，不准离开香港，每星期要去到警署报到两次。两人被控一项虐儿罪，即是今年5月25日对一名当时4岁的女童故意虐待或者忽略，可能对她带来不必要苦楚或者健康损害。控方申请将案件押后以待进一步调查，包括索取女童的医疗报告、医院记录和证人口供等等。法庭应控方要求将案件押后至今年12月23日再讯。涉事女童五月底在屋企跌伤，去到仁济医院急症室求医，病人服务助理协助固定，护士为女童的后尾枕伤口连了3针。女童之后心脏骤停18分钟，现时仍然危殆。医管局早前话，参与缝针的两名员工会暂停职务。无线电视记者陈尚轩报道。
事故中的女童心愿仍然在玛加烈医院留医，情况危殆。她爸爸引述医生说病情没有好转。这几个月我在玛加烈医院日日夜夜见到我的女儿睡在医院，整身插满了头，呼吸都是靠呼吸机，很辛苦。她这么小，五四岁几五岁、啊、现在五岁了。玛加烈医院的 医护都跟我们沟通过的，他们每个礼拜每日都会下来看心月的。他们的主诊医生呢都跟我说过，就说、心月的情况呢就是每日都是下滑的。总之就是不理想啦、啊、那我们家庭每日都在家就轮更去医院跟我太太啦、我家人啦去医院照顾心月。国泰航空昨日一班由香港飞去日本的客机，因为有乘客作出滋扰行为，转飞日本时将它逐出机舱。有大律师说，如果涉及刑事成分，以香港法例处理，国泰亦都可以追讨对方因为航机延误造成的损失。涉事的国泰航班 CX806 原定星期日由香港直飞美国芝加哥，一个乘客在机上作出滋扰行为，国泰话机长为安全起见，按指引转飞东京成田机场，那个乘客由机场人员陪同落机。航班挨晚再次启程，最后抵达芝加哥的时间较原定时间迟了两个钟。据了解，涉事乘客坐经济舱饮用自行带上机的酒精饮品，之后骚扰其他乘客，又触碰同辱骂空中服务员。如果涉及刑事成分，按哪个地方的法例处理呢？有大律师说，主要根据乘客及行李运输的一般条款，这个条款是乘客买国泰机票的时候需要同时同意，等同合约。合约那里讲得很清楚，就是如果有任何的争拗是用香港法律去解决的。举例，如果他是在个过程当中非礼空姐的，很明显在香港来讲一个刑事罪行，是吧？那也都是一个滋扰性。那我相信呢，国泰报警拉这个人的机会都很大的。他只是纯粹是因为我喝醉了酒，可能大声叫那些。那这个行为呢，究竟你说算不算属于刑事呢？这个我要多些证据，多些资料就可以决定到了。条款亦都列明，如果认为乘客危害机上任何人或者财产安全，或者有不检点和攻击性行为等等，可以在任何地点要求他落机，亦都必须补偿国泰所有损失。其中包括又要很多燃油费用多了，又或者要启动了人家的机场那些人手啊，要去安排你的降落，亦都要安排很多其他的配套的设施呢。国泰如果要赔了多少钱给日本的航空公司或者日本机场那方面呢，那你就要给回相关的钱给回国泰公司。至于其他乘客因为班机延误想追讨，陆伟雄说，由于没有同生事的乘客有合约基础，只是可以向国泰追讨。无线电视记者翟如文报道。中东战火蔓延至也门，以色列空袭胡塞武装在也门的设施，最少四人死亡，三十多人受伤，并且在近一年的冲突以来第一次空袭黎巴嫩首都贝鲁特，市中心的真主党目标，造成过百人死亡。美国总统拜登表明，必须避免中东爆发全面战争。以军同日发放片段，话几十架军机由以色列空军基地出发，前往轰炸胡塞武装在也门控制的港口等目标。回应前一日胡塞武装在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专机飞返特拉维夫时，向本古里安国际机场发射弹道导弹。胡塞武装说，事前已经做好准备防范以军还击，包括清空港口油库。
以軍針對黎巴嫩真主黨的空襲亦都未有停止。首都貝魯特市中心星期日深夜一座住宅被以軍炮彈擊中，嚴重損毀，是以色列和真主黨交火近一年以來首次襲擊貝魯特市中心。巴勒斯坦激進組織人民解放陣線說，有三個領袖在空襲中死亡。除了市中心，以軍又說向真主黨位於貝卡谷地幾十處目標發動攻擊，摧毀火箭發射器和武器庫。而星期六死於以色列猛烈空襲的真主黨領袖納斯魯拉，路透社引述消息說，他的遺體已經在貝魯特南部市郊找回，屍體沒有直接傷口，相信是爆炸造成的頓性創傷致死。真主黨證實另一個高層成員卡奧克亦都在星期六的空襲中喪生。卡奧克是真主黨預防安全部隊指揮官，近日直接參與針對以色列的襲擊。以軍說至今已經有二十幾個不同層級的真主黨成員死於空襲。支持真主黨和胡塞武裝的伊朗總統佩澤希齊揚揚言，絕對不容許以色列逐一攻擊和伊朗聯盟的抵抗族心國家和組織。因應中東緊張局勢升溫，美國總統拜登說會同內塔尼亞胡通電話，又說必須避免中東爆發全面戰爭。美國國防部發言人說正加強美軍在中東的空中支援能力，並提升增派部隊到該地區的準備，又警告伊朗不要擴大衝突。無線電視記者封業明報道。回來新聞時間，超強颱風山陀夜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天文台預計不會威脅本港，但是它的外圍下沉氣流帶來酷熱天氣。下午4點，山陀夜襲擊在高雄東南偏南大約250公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之後會改以東北的路徑吹向台灣，與香港保持超過500公里距離，對本港直接威脅不大。受到山陀夜外圍下沉氣流影響，本港下午極端酷熱，多區最高氣温錄得大約35度，上水一度錄得37.6度。天文台話，一股東北季候風會喺聽日抵達廣東，北風會逐漸增強。國慶日大致天晴酷熱，星期三至星期四風勢頗大同埋乾燥，早晚稍涼，市區最低氣温跌至22度左右。超強颱風山陀夜逼近台灣，預計星期三喺台灣南部登陸。受到山陀夜外圍環流強降雨影響，花蓮今日凌晨開始狂風暴雨，蘇花公路、崇德路段出現土石流，其中匯德隧道大量沙石跌落嚟，一度有十幾人被困。台東鹿島風雨交加，風力強勁，街道亦都非常冷清。台灣的氣象部門說，山陀夜的風暴圈已經接觸恆春半島、台東陸地，對台東、屏東和高雄構成威脅，預計威力會進一步增強。海洋公園發布大熊貓龍鳳胎最新的相，可以見到家姐和細佬同框是人，兩姐弟一同出現在同一張相上面，家姐隻手仔更加掂到細佬隻手，兩隻大熊貓睇落瞓得好冧，佢哋亦都明顯大隻咗好多，毛髮越嚟越濃密。海洋公園日前話，家姐嘅體重超過1.6公斤，比細佬重0.2公斤。今日係國家烈士紀念日，中共總書記、國家主席習近平等嘅黨同國家領導人向人民英雄獻敬花籃。駐北京記者葉子華報導。纪念仪式上午在北京天安门广场举行，解放军军乐团小号手吹奏烈士纪念日号角。中共总书记、国家主席习近平等七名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以及国家副主席韩正出席。向为中国人民解放事业和共和国建设事业英勇献身的烈士默哀。全场默哀一分钟。
十八名礼兵抬起九个大花篮，献送到人民英雄纪念碑前，分别由中共中央委员会、全国人大常委会、国务院、全国政协、中央军委等部门同群体嘅名义敬献。习近平登上纪念碑，整理花篮缎带，并带领一众领导人绕行瞻仰。出席仪式的各界代表随后亦都到纪念碑前献花。全国人大常委会在2014年通过决议，将国庆前一日9月30日定为烈士纪念日，缅怀先烈。每年呢一日，全国多地都有纪念活动。无线电视驻北京记者叶兆华报道。转睇下，美国东岸同墨西哥湾港口码头工人星期二发起大罢工，一家警告可能会对美国经济造成每日几十亿美元的损失。国际码头工人协会星期日宣布，因应资方拒绝大幅加薪和暂停部分产品自动化生产计划，工会旗下36个码头25000名工人星期二起会发动大罢工。美国东岸地区包括缅因至到德州的码头工人都会参与，将会是自1977年以来整个东岸地区的最大规模工业行动。美联社引述白宫消息指，交通和劳工部长以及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上个礼拜五已经指示资方必须应劳方要求出席谈判，并且在最后限期之前达成共识。但是路透社报道说，劳资双方星期日至罢工之前都不会再谈判，资方反驳说是工会拒绝谈判。白宫表示，周末期间曾经有高层官员和资方代表接触，促请他们尽快和劳方达成公平的协议。根據美國的法律，如果勞資糾紛威脅到國家安全，總統有權頒令80日冷靜期為勞資談判降溫。但是總統拜登同日較早時表明無意介入這場勞資糾紛，又說不少公司早已經增加庫存，不擔心零售供貨問題。有航運業界人士就說，碼頭工人罷工一日，供應鏈需時大約4至6日消化貨量，若果罷工長達一個星期，甚至中國11國慶假期之後，工廠大規模復工的時候，就會衝擊供應鏈並導致塞港。2002年美國西岸港口碼頭工人罷工11日，供應鏈要半年才恢復正常。代表美國企業的商界圓桌會議警告，罷工將會令到美國經濟一日蒸發幾十億美元，造成企業、工人、消費者三輸的局面。有專營節日裝飾產品的公司負責人說，最壞情況之下，如果罷工持續去到11月，大約150000棵聖誕樹未必能夠趕得切傳統零售旺季之前運抵美國，零售價有機會飆升。美國有線新聞網絡就報道，朱古力、酒、車厘子以至港人熟悉的地滿香蕉供貨都可能受阻。無線電視記者陸子琪報道。